我国十名羽球健将气势如虹，成功过关斩将，挺进16强。其中男双代表吴蔚生和陈蔚强苦战3局，才把中国对手狄子健和王昶送回老家。两人将在今天下午硬撼印尼老将。大马羽球大师赛昨天在武吉加里尔亚通体育馆迎来开赛第二天，我国头号男双吴蔚生搭档陈蔚强状态大好，在首圈赛对上神州选手狄子健和王昶，先是以21-14稳占上风，虽然稍后以19-21屈居劣势，不过最终成功以21-9扳倒对手，拿下16强入门票。双蔚将在待会儿下午对垒印尼老将莫哈默阿山和亨德拉。Angin setiap court pun ada, setiap stadium pun lain. So ini kita sebagai kita professional, so kita kena lebih sedia lah untuk main.镜头转到男单赛场，我国男单选手李子嘉和泰国猛将森松文素激战1小时，以14-21、21-18和21-10成功逆转胜，淘汰森松文素晋级次圈。不过他的16强对手并不是外界所推测的世界冠军日本头号种子桃田贤斗。桃田贤斗在另一个赛场耗上1小时，3局意外不敌同胞西本全泰，告别大师赛，打出本届赛事最冷门战绩。